谁能想到一支海上执法力量竟能拥有碾压多国海军的硬核装备，甚至被外界直呼第2海军？这就是中国海警的装备实力早已突破大众对执法船的认知。不但1000吨级舰船扎堆，万吨巨舰压阵，甚至连海军退役的护卫舰都成了常规配置。这波豪华配置究竟有多离谱？现在开始我们今天的主题：海上执法界的天花板。根据中国海事局发布的《海上执法力量发展白皮书》，截至2025年，中国海警1000吨级以上执法船已增至190艘，3000吨以上巡逻船也达到70艘，各类舰船总计370艘，总吨位甚至突破20万吨。这个体量单拎出来和全球海军对比都能排到世界第9，就连美国海岸警卫队19万吨的总吨位都稍逊一筹。其中最亮眼的当属2艘1.2万吨级的万吨巨舰，海警2901和3901舰。这对姊妹花可是全球最大的海上执法船，不但航速可达25节，船体耐冲撞性能更是拉满，甚至硬刚20万吨级巨轮都不在话下。更离谱的是，中国海警连海军的退役护卫舰都能轻松拿捏。2012年开始陆续下水的056型护卫舰，本来是海军近海防御的主力，服役仅10年就开始批量退役，22艘完成改装后全部移交海警。这些护卫舰虽然拆除了反舰导弹、鱼雷发射管等重型武器，但还是保留了威力不小的76毫米舰炮，并且还加装了 LED 喊话屏等执法设施，摇身一变成为近海执法的多面手。1500吨的排水量和25节以上的航速，也让他在近海巡航、护渔、护航等任务中变得游刃有余，真的是海军下饺子，海警跟着吃饺子。这种独一份的装备升级模式，也让中国海警成为全球唯一能常态化接收海军退役护卫舰的海上执法力量。因而中国海警不光吨位有底气，火力更硬核。海警船标配的76毫米隐身舰炮是海军054A 和056型护卫舰的同款主炮，如今却成了海警的常规配置。该舰炮的技术参数与列装情况均由中国兵器工业集团官方披露。这款舰炮射速高达120发每分钟，对海对陆射程15公里，对空射程2.8公里，自带火控系统，能自动瞄准发射，一座的火力就堪比一个炮兵连。更绝的是其隐身设计能大幅降低雷达反射面积，让对方雷达难以锁定。它还兼具防空反导能力，能发射穿甲弹、爆破弹等多种弹药，应对非法捕捞船、走私艇甚至小型武装船只都绰绰有余。万吨级海警船的火力配置更是堪比军舰，像海警2901舰就配备了2门76毫米速射舰炮和2门副炮，以及2挺高射机枪，舰尾还有直升机起降甲板，可搭载直9直升机实现立体化执法。除了主炮、高压水炮、强声设备也都是海警船的标配。145兆帕的高压水炮，冲击力相当于1.5吨小轿车以100公里每小时速度的撞击，还有3公里有效距离的152 dB 强声设备，能定向发射警示音。可见这些非致命性执法手段同样硬核。2024年10月，海警2901舰首次参与环台岛巡航管控，彰显了远海执法能力。而在钓鱼岛和黄岩岛等海域，中国海警更是实现了常态化巡航，让非法闯入的外国船只无处遁形。可见这些硬核装备的背后，是中国维护海洋主权、保障海上秩序的坚定决心。